Shift 加 F2， 它就自动会跳到我那个程式的位置。好，这个就副程式嘛 ，Shift 加 F2， 这样子就可以跳过来了。好，那你再看一下，那基本上程式 run 的话呢，比如说 run 到这里，好，我们再 run 一次，我们再加一个副程式哈，在这里之后，哎，刚刚的错误会不会发生呢？我们再来看一下，你会发现刚刚的错误就是这边明明没有断，可是因为呢哈，上面的这个一段它没有清除，所以呢哈会跟着延续下来，好，所以这里我再试一次给各位看一下，我们再跑一次给各位看一下，一样的方式的话，这个副程式啊，然后这个我想 F8 应该啊，你会发现它会先清除，好，先清除，清除之后的话，我第一次应该是可以不用清除啦，但是你就会判断一下 if 说 i 等于2的话就不用了，不过看应该也没有必要，因为其实也不会程式不会差多少哈。好，那这边的话我们跑，我们直接执行好了。那这跑完之后它会清除哈。我先跑一次好了，它还是会好一个结果，好输出了嘛哈。然后下一个 next， 那因为里面有值，所以它会呼叫 call 清除阵列，再执行它就跳到下一个副程式，然后把它清除。清除完之后的话呢，它又回去了 ，end sub 跳回去了，所以实际上它就跑到下一个副程式，跑完又回来了，哦，然后把它执行，直接按执行好了，全部执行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刚刚的错误有没有再发生呢？这个哈，比如说上面有，下面没有的，你会发现，哎，这个地方就不会有了，因为呢，我会先把阵列里面的值先清掉，再来，哦，也就是全新的阵列的，不会说呢里面还有。放一些原来的资料，那这样的跑完之后的话，哎，这个部分就完成了。那跑出来的结果呢，基本上跟用这一个函数做出来是一模一样的。好，那只是说呢，最后你再加一个按钮，按下去的话，哎，就可以完成。我想这地方请各位再试试看。那刚刚的重点再跟各位讲了，这个部分在 VB 或者是 VBA 里面都适用。第一个就是新增监看式。我要知道说里面的变数变化，选取之后，选取它有没有按右键，这边有个叫做新增监看式，然后你给它一个名称，到时候这边可以把它怎么样呢？加号，因为你有在，特别是在中断模式里面才会有值，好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就副程式在底下产生一个副程式，用 call 的关键字去呼叫它，好 ，OK。那这里的话，我想各位试试看啊，这个是。VBA 的这个副程式，然后最后再加一个按钮，按下去的话，哎，就可以执行出我们要的结果哈，来试试看好了。那相关的程式码应该在各位的那个讲义里面哈也有哈，所以各位也可以参考一下讲义，不过讲义的那个字稍微小一点点哈。